大家好，我是客家小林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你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现在是秋冬季节，也是呼吸道疾病诱发的高峰期。在秋冬交换的这个季节，我想给大家分享一道治咳嗽的妙方。大家都知道，在这个季节如果没有注意好身体，就会很容易得风寒。身体如果受到风寒，就会很容易引起咳嗽。所以今天我把治咳嗽的好方法告诉大家。得到风寒，一般咳嗽都是白色的痰，还感觉很粘稠的那种。如果你的喉咙里面有这种痰，就请你不要再焦虑，可以煮这种苹果陈皮罗汉果茶来试试吧。可以连续喝几天，效果才会更好。苹果陈皮罗汉果茶是属于食疗，喝了对身体也没有坏处，所以平常都可以煮来喝，对喉咙还有肺部都有很好的帮助。风寒引起的咳嗽一般都是痰很多，好像痰吐也吐不完一样，非常的难受。有时候稍微吹到一点风，身体就会着凉了，症状就会更加严重。现在我们准备的材料有陈皮，陈皮的用量大约6到7克就可以了，罗汉果1颗，还有苹果，苹果用1颗或者是2颗都可以。首先把陈皮、罗汉果还有苹果都洗干净，还有把洗好的罗汉果把它先捏碎，这样在煮罗汉果的时候才能把它的味道完全煮出来。要挑选罗汉果的时候，就要选大颗的罗汉果是最好。大颗的罗汉果它的皮是比较厚，还有肉比较多。陈皮是要选用新会那边出产的陈皮，效果是最好的。新会是一个地方的名字，是在大陆广东省江门市。在大陆广东有3宝，其中新会陈皮就是广东3宝之一。都说1两陈皮1两金，很多年以来新会陈皮价格也是居高不下，真的是很贵。而且陈皮存放的年份越高，价格就会越高。存放的年份越高的陈皮，效果也会越好。陈皮的外表也是越黑，像黑金刚一样。我今天选用的陈皮是存放了有35年的老陈皮了，所以才会外表这么黑。虽然新会陈皮的价格很高，但它保存的方法也是要很讲究的。年份比较新的那种陈皮就不可以放在玻璃瓶里面保存，因为它含水分含比较高，要有一定年份的老陈皮才可以放在玻璃瓶里面保存。陈皮放在家里面要1年拿出来晒2次，每次大约只能晒3个小时左右就可以了。要注意哦，刚晒好的陈皮不可以马上装到瓶子里面，要等它放冷之后才可以把它装到瓶子里面，再把它密封好。因为刚晒好的陈皮都是热的，这样直接装到瓶子里面会回潮，陈皮就会不好保存，也会发霉。现在这3种材料都洗好了，我们就先准备一个锅子，锅子里面放入适量的水，把水烧开，再把罗汉果还有陈皮都加进去锅子里面煮，盖上锅盖，用中小火煮15分钟。这3种食物搭配是很好的，因为苹果很容易被人体消化吸收，还适合各类人群食用。俗话常说1天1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苹果含有多种祛病养生的功效，还是养颜美容的佳品。第一点就是可以预防高血压，
因为高血压发病与钠盐素的堆积有关系，有些人摄取的钠盐过高，导致高血压、冠心病等主要的原因之一。而且苹果是含钾元素比较高的水果，可以将人体血液中的钠释放出来，有利于降血压。第二点就是苹果可以缓解和治疗便秘，特别是老年人的便秘、活动性差，还有饮食搭配又不良，可以通过吃一些苹果来进行调理。只要每天早晚空腹各吃一个苹果就可以见效。第三点就是可以预防糖尿病，苹果里面所含的果胶能够防止胆固醇增高，还可以减少血糖的含量。每天吃适量的苹果，对于预防糖尿病是有一定的帮助。第四点就是可以增进食欲，因为苹果中所含的溶解性磷和铁容易消化和吸收。第五点就是可以降血脂，苹果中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特别是含有纤维素，可以帮助人体减少胆固醇的吸收，降低脂肪的含量。第六点就是苹果水有理气化痰和胃的功效，在清理胃火的同时，可以调和脾胃的运化。现在陈皮还有罗汉果都已经煮完15分钟了，把它取出来，再把刚切好的苹果加进去煮，再盖上锅盖，再继续用中小火把它煮10分钟。要注意哦，苹果、陈皮、罗汉果茶最好是要喝温的，效果才会更好，千万不要喝冰的。如果有放在冰箱，吃的时候要拿出来加热一下再喝，会最好。现在在等锅子里面的最后熬煮的10分钟，我给大家先欣赏一段美丽的风景。哇，时间过得很快，现在已经煮好了，在吃的时候可以连苹果一起吃。如果不喜欢吃苹果，就可以喝这些熬出来的水，效果也是一样的。在这里我也想告诉大家，如果没有买到心肺陈皮，也可以用一般晒干的陈皮来代替，效果还是有的，但就是没那么好。好了，这次的视频就先到这里。我是客家小林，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，请帮忙点赞、分享和订阅。我们下期见，谢谢。